那我们自己想想我们的学习啊，一样东西学个几遍不想再学了，以为就学得不错了，其实差太远了。为什么？我们今天在道理上明白，任何一桩事，任何一本书啊，不一定是佛经，我们一般人都说学个几遍我学会了啊，在大乘法里说没有。为什么？学会了就明心见性了，到明心见性才算学会啊，一经通一切经通啊，无论是什么教科书都能见性啊，要不然怎么可以说诸法平等无有高下？这个诸法并没有解释是佛法，那没有解释佛法，这个诸法就是一切法。为什么能见性？他从自信现出来的，他怎么能不回归自信呢？回归自信就见性了。阿弥陀佛讲学不中断，啊，因为新的学生每天不知道多少来报道啊，啊，这新的学生呢，虽然是阿惟越智菩萨了，弥陀威神加持的，他还是要学啊！啊，为什么？他的烦恼习气真没断啊，只是他的智慧、神通、道理，哎，跟佛好像很接近啊，那是佛加持的啊。什么时候自己真正到这个功夫？啊，不需要佛加持了，那是你真正证得。发生了。啊，真正证得发生，也就是说，你真正的把妄想分别执着断尽了。啊，不是靠佛加持的。是你自己真正断尽，这需要一段时间啊。而已经断尽的，像文殊普贤、观音释迦啊，这些大菩萨，在西方世界肯定是协助阿弥陀佛，帮助凡圣同居土跟方便有余土，因为这两土的菩萨没有见性啊，有好的老师啊，佛是老师，这一些化身菩萨、等觉菩萨，来担任助教，帮助释迦牟尼佛，帮助这些新往生的菩萨们。你看这个功德多殊胜，这个气象多庄严啊！十方世界找不到的啊，那我们想学学佛，想在佛法当中证得圆满的成就，这个机会不能错过啊！啊，错过这个机会太可惜了。
阿弥陀佛给我们做出最好的榜样。中国人所讲的学不厌，教不倦，我们在这里看到了啊。那我们自己想想我们的学习啊，一样东西学个几遍不想再学了，以为就学得不错了，其实差太远了。为什么？我们今天在道理上明白了，任何一桩事，任何一本书啊，不一定是佛经，我们一般人就是学个几遍我学会了啊，在大乘法里说没有。为什么？学会了就明心见性了，到明心见性才算学会啊。一经通一切经通啊，啊，无论是什么教科书都能见性啊，要不然怎么可以说诸法平等无有高下。这个诸法并没有解释是佛法，那没有解释是佛法，这个诸法就是一切法。为什么能见性？他从自信现出来的，他怎么能不回归自信呢？回归自信就见性了。啊，所以法不可思议啊！啊，佛不可思议，法不可思议。啊，学习佛法的就称之为僧，僧不一定是出家人。啊，这个僧的是，只要你认真学习六合敬，就称之为僧。啊。四个人以上在一起叫僧团啊，六合敬的僧团也不可思议啊，转凡成圣呢，这还得了吗？啊，明白这个道理，什么不同啊？门门都通无上道啊，无上道就是明心见性。门门都通啊！没有是出是法啊！是出是法对谁说的？对六道凡夫说的。啊，为什么他有是出是法？他的妄念里头造成的。如果他觉悟了，事出事发就没有，不但事出事发没有了，空间十方没有了，时间三世没有了，啊，这才真正叫一真法界。你说哪一法不平等？法法平等。所以我们讲啊，清净平等觉啊，平等是法宝啊，清净是僧宝啊，觉是佛宝啊。啊，这个名题里头啊有三宝啊。啊，有三学，三学是戒定慧啊，清净是戒学，平等是定学。觉是慧学，戒定慧三学啊，这个名题真的把一切佛法通通包含了
啊，所以无论学什么，啊，学到得到三昧，大彻大悟，这一门才叫通。啊，才是般若经上所说的般若无知，无所不知。无知什么？无知是三昧，三昧里头本来具足，那叫根本知。啊，从三昧起用，起用就是厚德知，厚德知是无所不知。啊，所以法是平等的，任何一法。啊，《弟子规》能小看吗？《弟子规》亏明心见性啊。见性的时候跟华严平等没两样啊。啊，十宗不二。啊，《弟子规》是开始学的。啊，《华严经》是最后的。啊，《大方广佛华严》最后的。啊，圆满的心得实现的十宗是一不是二。那么换句话说，单单就弟子规都能明心见性，你能相信吗？是真的不是假的啊！所以我们要用平等心啊，清净平等觉来看事出世间一切法，你不要有比较，比较你哪一天才能契入境界，你哪一天才能开悟啊？用清净平等觉，哪一法都能成就，都能证得究竟圆满。这个不能不知啊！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